我上大学以后我爸就再婚了，人家才比我大7岁，我不得叫人家小后吗？嗯，你看人蔡胜美都组成家庭那么多年了，你还不赶紧的？我今天就要跟你谈这事儿，因为有可能我马上就给你找一个新妈。教钢琴的周莹，没比我大几岁吧？比你小太多了吧？就是啊，但是她很坚持啊。把握，不犹豫，不犹豫。不知道，一老实，有魅力，找那么小一媳妇儿。我以水代酒，祝贺你一下啊！祝你二婚快乐。还有一件事我要告诉你，周莹她怀孕了。挺好的，我一颗星星多寂寞呀！现在你不就有2颗星了吗？准备叫沈啥星啊？沈金星、沈木星、沈土星。这个1234的一，太阳的阳。好。怎么样？太阳出来了，就看不见星星了。